京东乐队的夏天，下一支乐队是 Mr. Me。 Mr. Miss 回来啦。咋编制？哇哦！哇塞！嘿呀！这氛围！哎，哥们，我们见过。哇！这么多人！这么大编制，这个乐队人多啊。小琴还挺好听的。从主流再返回来，你看看这个对秀的认识就不一样了。等着你，他俩一直就玩这种爵士这类的。等待着张开你初生的白云，春雨无花比。啊，他这都弹闪亮亮的歌。等待着叫你从云归去，爱着你。这一爱的力气重新雕塑你，阿芙洛狄特餐厅的摆设，断了双臂才是安稳的美丽。是谁在梦里，谁在爱里呢喃着低语？好瘦，太宽的双臂。这 VG 团队有点水平。进步很明显，我感觉跟松弛了。是谁在梦里，谁在爱里呢喃着低语？对不起，我有完整的。也太好了，这台风也太好了吧。对，他对那个大舞台有认识了，对整个秀的有认识了，他就肯定是不一样的。怕着你，妈妈怕着你，怕这几声悲鸣一座孤寂，海深犯的错，但是这种真的特长白。用这悲剧装点英雄的传说，是谁在梦里，谁在爱里呢喃着低语？太亮的眼睛不够温柔，不够美。比较传统的老的 vocal jazz。
这个台风真的有点夸张。调的真好啊，什么都能听得见啊，调的特别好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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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